里，这本书到底有什么特别？我们就一起来看看。哇，一打开就看到藏在花里的拇指姑娘，而且花瓣还会动，真的好逼真。啊，不过一要翻页，拇指姑娘感觉就要被压垮了。原来压垮她的是调皮又爱说谎的小木偶。很想仔细看看她那尖尖的鼻子，马上就出现狼叫声。小兔子感觉也好害怕，大野狼的嘴张得好大，谁可以救救小红帽？看来小兔子决定跳进爱丽丝的梦游仙境搬救兵。跳啊跳的，怎么都没人，那干脆换个地方好了。没想到这里更可怕，有恐怖的蓝胡子想要对小女孩伸出魔爪。这个声音实在是太可怕了，小兔子决定去把睡美人叫醒。就凭一只小兔子，怎么可能叫得醒睡美人？最后爱玩的他决定跟彼得潘一起飞越大笨钟。这样的童话故事是很身临其境，不过想要亲自体验还得再等等，因为他要7年的10月才会上市。